欢迎所有好朋友来收看上好看的为山为水为你乐。是，我是咱大家好贵宾蹦恰恰，哎呀，感谢。是啦。好啦，搞唔食呢？刚刚你也当然这样。就是看你搞。讲到搞就灭了家己吼。欢迎大家收看咱上高启智电视台、公共电视台上有水准的节目《为山为水为玲珑》来讲台语世界通，台语有偌水，台语有偌好听。今仔日员工是这个查甫缘投查某会水，谢谢，感谢，多谢。我菜里中迄两尊，中加来中。哎。现场这位哇，听讲最近知名度真正强强滚下个，哇，就是咱台语文专家，到阵来欢迎丁安珠老师。为山为水为玲珑，欢喜主持电信通。大家好，我是安珠老师，欢迎收看咱的节目。大家成功就是我上大的快乐。今仔日一对这个真好的组合来到咱现场哦，这位啊，在明星棒球队内底50几内底，伊算年岁大的，伊算是老人组这边，但是伊唔认老，伊是拍正手的哦，最近学倒手，这款爱甲拍波鼓咧。哇！这款的精神对不对？你无讲伊是较资深迄组的，看袂出来呢。伊跟我共组的。阮球队本来有分啦，50岁以下、50岁以上，阮两人以上介绍一下啦。介绍好，今嘛现主席要介绍这个水姑娘啊，是我熟悉足久。买当算作是千枚顶马啦，吼，咁袂当安尼讲，我实在足久啊。虽然讲我大姨有那不离啊侪岁啦，吼，伊叫做李冠仪，仪哦，礼仪啊对，录音对仪嘛吼，李冠仪，啊，我一直我叫李冠仪。安尼我嘛，你关系就好，李冠仪，你看一歌才听我者。哦，要几百个，要死！最近换一只人，有啊，人，有啦，差点买入迄个奢侈税，奢侈台语特税税啊，特税税，直接安尼翻，特税税，奢侈，换你先甲介绍者。好，伊是我以前的师兄，阮是共一个，同一个是出家所在。共一个经纪公司。咩毋是经济，经济。哦，经纪哦。迄是纪念，迄是纪，大家拢谈的毋是经济，经纪人。哦，经纪公司。对。哎对。全部都要讲台语是？嘿，专程用台语。爱讲台语。是啦。啊，伊的名叫做手冰爽。手冰爽，那是别种。我是要男，哇，对啦，这是大家惯势叫手饼啦。哦，手饼。手冰馅。哦，手冰馅。种我民国宪法。宪兵。哦，宪兵有无？手冰馅。哦。你是倒位人啊？阮爸爸是温林，婚林哦，哦，恁西嘞呀，啊，我妈妈是华人人，花莲，系，安尼好，麻烦你用台语介绍花莲的美景，互阮大家小了解下。花莲好山好水，真无聊，好少无聊对。啊，有外地水的风景，就讲看卖。对啊，水的风景有鯉鱼潭、车星潭。哦，七潭，七彩潭，啊，搁有真好食的，下边是
变形，变形华莲人在起在时呢，早顿拢是食变形，变形，对有啊，对。你花莲是肉麻糍，麻糍啊麻糍好食，薄啊，薄啊，对，薄啊，劲薄啊！还有迄红茶啊，红茶天公红茶啊，咧，是讲大树卡红茶，八皮辣椒，哦，歹讲。辣椒，香球你别讲，白辣椒，炸大葱油饼，葱油饼，你讲剥皮辣椒嘛，对不对？对啊，迄边讲哈。花八皮，白辣椒，花辣椒。讲到吃两出来行的，系啊，花莲你唔最了解，系啊，啊你故乡倒位？我是高雄人，嘿，广州的，广州我住的，伫杨定波。嘿，啊你那你就是安那大入来业界，我对你无这点我都无了解。其实我民国68年的时候，因为我爸爸你有听我啊？无，民国68年，也就是我14岁的时候，啊未骗15鬼你未食，所以民国68年我听我你14岁。我14岁你这炸这边哦。伊囡仔去，我66年毕业，68年听我对，你怎么你14岁？咱两个差不多呢。这个是老人做的，因为50岁以后都拢老人啊嘛。我算老人做的，但是我算老人做上，有那不离啊少年。民国64年，我爸爸读个破破，带我去阿根廷移民。哦，移民阿根廷啊，阿根廷啊 ，Buenos Aires。布宜诺斯艾利斯。 Don't cry for me, Argentina. No llore por me, Argentina. 啊，是，阿根廷的，是。过来。啊，过来我伫阿根廷待11年了。福克兰群岛战争。哦。阿根廷甲英国为着迄个小岛战争。你去怎样去参加战争？若要叫我参军，我想讲我小的，搁伫台湾都无做兵啊，即马是气水牙穿，互你去甲人断呢。 真系假啦！无受训特别去断脑可能，所以我讲我无爱。我甲阮老爸讲，我要来签证美国，所以我去美国待4年。哦。So can you speak English? No。我伫阿美利卡拢讲 Spanish， 因为我住加州啊。哦。啊，加州离墨西哥足近的啊。加州本来就是墨西哥的啊。墨西哥。墨西哥，墨西哥。墨西哥，墨西哥，你是雕狗，伊甲讲墨西哥啦。哦，开讲者，西班牙语开讲。¿Cómo está, señor? Ah, sí. ¿Cuántos años tiene? Ah, sí. ¿Tiene novia? Sí, sí. ¿Tu novia se fue con otro? Ah, sí. 你是无讲句哦，是。我甲讲哦，你有女朋友，伊讲是。啊，你女朋友对人走了。是。我唔知你好厉害。我伫遐11年啦，但是我即马离开遐，后来是离开美国了，转来台湾。后来是讲，就人讲生了也袂歹，所以我就拍伴唱带。早期的伴唱带，尾期我有去拍。行来行去啊，算一路顺时啦。算有那不离啊顺时，但是就是唔是本科毕业的就对。是。那边意见。我就想要听讲画3、画4、画玲珑的西班牙。只有一句话，无可能，你是别人翻呐。特别你讲山，你讲水，你讲迄个一寡好听话。Hablamos montañas, hablamos aguas, hablamos cualquier cosa。画玲珑就是啥物拢会当讲。即摆要考大家台语听懂，到你这来注意。伊今日要考的叫做塔字，塔字你听有无？两个字共款。对，塔社会。但是伊读音就无啥共款。但是咱今日要讲的就是讲，甲目睭看到有关系，了解哦 ？OK， 看到的塔字哈，来，我说叠字啊。白色色，白色，目睭看会对嘛？哈，来，我说叠字啊。头毛白苍苍，看起来就飘撇。白苍苍，我说叠字啊。碰过的皮肤白泡泡。这个有问题哦。那有问题。皮肤啊，皮肤白泡泡啊。白所在我家己知就好啊，当然。来哦，卡来哦。我说叠字啊。我讲碰过皮肤幼咪咪啊。幼咪咪是蒙起来。
爱看的，看起来哦。你用看，OK，改，马上改。马上改。我说叠字啊，我讲这涂骹是乌妈妈，哦妈做垃圾啊，看下妈，哦妈妈妈，会使。我说叠字啊，伊的面青顺顺，哦，顺顺哈，看到鬼啊！来哦，我说叠字啊，我讲今仔的来宾水当当，是的吗？要证明不是对只过，诶，伊叫也无好伊叫对接过来。啊不对，在我说的啊。哦，在你说哦，我说叠字啊，我讲伊头毛碰西西，碰碰，然后有人电过了吼，碰碰碰塞塞。是哈，来，我说叠字啊，我讲新娘礼好是红记记，新娘啊，记记记，来，我说叠字啊，规个舞台电光金丝丝，哦，金细细诶，还有我说叠字啊，伊真生气，面看起来傲嘟嘟。哦，嘟嘟，我说叠字啊，哎，迄个哎，你看要紧的啊，迄个含尾乌蛇蛇，我唔敢行。哎，我说说哟，看，乌蛇我蛇，惊死人的啊。对。我说叠字啊，今仔日你的西装新点点，哦，新点点，诶，那种新的打扮呢，新但是嘛是有点点。问题，我无穿西装啊，啊，即马是咧考试啊，诶，新点点。对点哦，我说叠字，你的衫和水染甲淡糊糊，哦，淡哥哥。我说叠字啊，伊的目睭黄润润，黄润润，黄润润，肝无好，来哦，所以你麻烦啊。哇！哎，我说叠字啊，我讲咱这规间光片片，哇，光片片，偏偏光偏偏有人用，有人用哈。光偏偏光影影，有人用。我说叠字，哎，最近这个餐园绿油油，青啦，用青啦，青油油，够人应该无讲安尼讲，无。这种青灵灵，青零零，青灵灵，嘿零哇！我说叠字啊，这个田青零零，这零零这零零。哎，我说叠字啊，我讲一卡低卡落甲软糊糊，一卡低卡落个软膏。软糊糊，好来，我说叠字啊你甲便所洗甲热蹦蹦，啊，烟烟，就是烟的意思啊。樱蓬樱蓬，蓬蓬烟蹦蹦哦英哦，蓬蓬，烟蹦蹦，烟蹦英蹦，英英英呀英，嘿哦，音呀音音蹦蹦。我说叠字啊，你甲便所洗甲音蹦蹦，规间硬蓬蓬对啊，来，我说叠字啊，你的下大力气，伫咧外口动动还会足飞险。嗨，动动海，东海，我介意动海，动海，哇！咚咚。你个一个查甫人讲你动动海，我讲过，下大啦，哎，都扭来扭去啊，那个，我有甲阮囝讲，你穿裤啊，无你咧动动海。无啦，伊才2岁外尔啦。过一摆，过一年后来，我说叠字啊，我讲今仔大雨男加淡绿绿，哎，刚刚讲过啊？无你是淡糊糊，淡绿绿，淡绿绿，绿绿。鼻屁耶，鼻屁耶，我说叠字啊，我讲伊的我讲伊的人活跳跳，伊个人哇跳，这个人活跳跳，动作吼做美丽安尼吼，活跳跳，哇！穿大开，来，我说叠字啊，这个水姑娘穿甲水当当，水当当讲过啊，讲过啊，讲过啊，我说叠字啊，哇，想无呢，我说叠字，这边强白，这
这边壁，哦，这面壁哦，对对，这面壁那会哈尼啊花噜噜，灰噜噜，灰噜噜。灰湿湿，花湿湿，花绿绿啊。花花安尼啊，哦，我说别字，我讲伊的衫吼红公公，哦，伊头红记记啊，嘿啊，红公公。公什么差别？红记记跟红公公有什么差别？红公公的色水较深，哦，来，红公是安尼哦公、红记记到底要安怎写？老师有请。哇，啉酒啉甲红公公，记哦，这记。嘿哦，哎，两字无讲哦，红记记红公公，嘿，哦，也变深红色。哦，红记红记记，红记记是有点红，红公公足红的。做红的。哦，像你地瓜色应该是叫一个地瓜，应该什么色？地瓜色，红公公，红公公。啊那 NG 的，红记记，红记记，啊 N 地瓜加 NG 会晓分未？色水有分嘛？红公记，我知影是不是一个色较深，较深，啊一个较浅较 bright，较光亮吼，较光安尼。更啦，较更。对，哦，所以红记记是那红公公是安尼。有分听度的无听共。到无共。哎呦，高安老师拍得红好。公是暗红色较，深嘛，对对暗正暗红色。是。喂，哎呦，安尼去讲话啦，歹势，我以为你是新明，歹势歹势。新明了不啊？新明。哦，高这天你准伫迄边啦，北来我北安尼吹你是好，歹势啦，我安尼啦，嗯，啊，我看咧，嘿，来，我来，我讲我这铁铁的吼，嘿啊，你大家安尼，小静静的哦，，静静的吗？静静的看安尼，大家身体较好，安尼心情较好，吼，发财无吼。哦，啊，即摆吼，咱公主吼，哦嘿，真吼听头咱大家吼，啊，是讲吼，安尼静静的吼，啊，吼，大家安尼吼平安啦吼，度过即个时机吼，啊，吼，大家大发财，感恩感恩，好，有啊，哦，规矩咧翻工哦，反正啊，有看到无？看到无？好，安尼有一个，哎，悠悠的，哦，大家静静的。你来了，排队排队，来，过。你看无啦，你唔是你遐个，你较勇敢的啊，你无想要大发财吗？哦，来哦，好，吹，哦，真好。感恩，哎，来，哦，你安尼就好啦，哦，多谢多谢。今天我这个头，哈。不需要，我这个头生足久的，买，哦，感恩，准备好。迄个，你做囡仔，你警察呢？啊，唔是啦，我是要来找迄大皮神，甲我斗相共啦。生理水到位，你甲看，铁铁的看无好，来，好，准备公主发财 SOP。哦，红包飘落，白头巾，啊，要去搞进前吼嘿，你做囡仔，我甲你讲一下阮这规矩的啦吼，阮这是安尼啦，先买单才办事。爱心6钱就对是了。嘿啦，我有准备，哇，请笑纳的。哎，怪怪，就有心意的啦。没，就吉祥的数字对36嘿36箍，，36块。比我朋友较凶呢，我朋友我包3箱啦，甲我摕转来，伊包36箍，伊个欠你2个零，个减你呢？系啊，无义气嘛好啦，喂，强无歹家呢，也无半迄个人你安尼无。安尼嘛要反悔哦。共收的啊，无人加减班啊！你讲安尼，好啦，来必为怀啦，起价，好来，哦，输了啊，输了啊，来，输，大皮神师傅来啊！输了，输了，出来，是过年嘛，有啥物问题？师傅，其实吼，我的问题吼真简单啦，给我1分钟的时间。好，代志是安尼啦，哇，我的头家哦，
啊，安尼要啊，互伊带伊呢。哇，所以呢，我就甲我贵松松的衫呢，全部拢摕出来，想讲吼，一领本来吼是1000块啦，啊，即摆吼我就俗俗啊卖，好无？好，啊，一人一领，好无？10块，安尼啊，10块，啊，好好好，哦，你走啊，嘿，10块啊，哎，走啊，安尼啊，好好。嘿，哇，这可怜哦，哇，哦，这个哎，哇，大皮鞋你哪会互我10块？你毋是讲一领10块？唔是啊，我是讲哦，一领100块，啊，我要找你10块啦。对啦，一领100块，找10块。对，你给我100对不？对对对啊，我找你10块哈，对呢感谢感恩哦。我头一摆捡迄大囡仔母啊退价啊！哇，你来这套100块，100块找10块，用这款你欺骗的代志，你这嘛是安那我一讲安尼严严啊！郭明星，你甲我救一个啦！啊，我即摆袂顶袂当吼，因为我只要若听到迄小等一下，啊，我就无法度顶当啊，爱甲我揪一个耳啊吼，甲我洗一下。安尼我就会用叮当啊！拜托大明星，你甲我救着啦！头一摆听有这款的，咁你袂顶袂当，耳仔吞者就叮当，哎，你状况啊？正面啊，倒面。凊彩啦，我袂杀你啦！哦。好。喂，哎呦，哎，够奇怪的，啊你安尼出来你骗钱，安尼咁好？无，我钱还你，安尼敢袂杀你？安尼就有生意的无？唔是啊，你安尼都无来无去，咁你讲什么头家中风啊？若唔是讲你个可怜的，我都讲啊，一切吼应该有什么代志啦。对对。好人做到底啦，来，起价。车坐，你车坐。好来，继续。嘿，困。你这查某囡仔温度太我屈指算来。好，你算啊哈。哎呀，你是东条来转世。哎呦。对，我知影，我一定是中调的美女对唔？啊，而且吼，我伫中调一定是牛鬼。不是中道的美女，唔是中道。哦，我是中道的美女，而且吼，我身材遐尔好，一定是牛鬼会对无？这不是东条。东调。对，下顶世人啊，因为你啊个性非常的急，哎迄对个个性急到咱挡袂掉啊！咱甲这边甲你看小等者，迄边甲你看小等者，你昨个听这句话，你气甲急到一人亡心一秒，无好爱走。所以你这世人这，你若听这句小等者，你叫人菜点点，袂顶袂当。哦，听起来敢若是真的哦吼。安尼这是要安怎嘞？啊，我是请师傅教我斗3工。起来啊！来，请。来。我来啊。哦，水摕来，来。伊这代志小可代志，这水甲你休的了，你就 OK 啊。啊，甲你休了，你转去吼，身躯洗洗的，也有3不5时来本宫参拜，来添油香，保你平安无代志。好，就是先困去洗洗。来，是咪困去洗洗了后，就会使你拢无代志。你免甲我招啦，好，你自己洗啦。好，多谢师傅，多谢师傅。安尼我会用走啊无？走。感谢师傅，好。感谢诶，感哎，谢。进来添悠悠啦哈。好，感谢。真厉害啦！好，感谢。啊，退价。师傅辛苦啊！辛苦。是啊，拄啊，迄查某囡仔即嘛是啊，那36块啊。收36块尔。哦，我甲你讲，我来啊。等下若有信徒来，嘿，我好好甲聊一下。好，该理解。啊，无咱本宫甲处理了。哦，人来啊！来，车坐，哎。哎，因为你啊，规身躯足艰苦的呀。哟，哎呀，你坐啊，我这下。咱两个爱坐小对面。今仔日你我算有缘啦。哇，
我安尼甲你看起来，你应该是这大企业家、大董事长才对啦。还好还好，唔甘嫌。请问贵姓？我姓苏，苏姓氏吼。你的姓氏月日方便互我了解无？啊，嘛免。我来约了无毋对，你50套，对毋对？这时呢，你都带着这个未来10年你运动成败，尤其是身体方面，真也无处理者。对哩哦。恐惊今年中秋过了后，你都要倒你人生顶。就是最近啊，你身体哦，感觉足无爽快。来，你是毋是国病院安尼找透医生找透拢无效，对不对？无效无效无效。药啊食较济，中药西药比人直直补落，食到饱嘛是无效啊呢。来我遮，来，你搁提醒我，我莫甲你吸着，你对了解着本宫心胃显血，拢伫遮咧看。我走骹迄粒木瓜还未熟嘅，你把它摕来。好，我去查。刀啊，顺啊起来。我唔免甲你吸着，好，你对了解讲我的，我无啥，我这人我低调啦。了解了解。我不爱讲红世界安尼迄落，吼来，今仔日呢，咱算有缘啦。是。头一回，我将我师傅教我这特殊的功夫啊，用伫你的身躯的，这粒木瓜，你订看卖，订扣扣。哦，订扣扣啦。起码你订过了，就代表你过瘾啊咯。哦，来，你这个头有伫下三个，你的精气神都拢走入这内底。哦，这厉害。来，都为你艰苦。啊，就早时啊起来吼，头壳拢安尼戆车车啦。毋是尻川哦，毋是头壳。头壳，嘿，头壳会丢的。嘿，我已经将你的头壳的血流来泡开，是慢慢啊练入去你的经脉内底。我相信你两边并一定熟叫，哎呦，有感觉哦。正边的并边，哎呦，头壳中心，这个血流上该要紧是咱人接着天气的这个所在。请教苏董事长，头壳有较好无？记较清楚呢。你安尼变呢？有好。太厉害了，你看，太厉害！这白色代表你头壳内底有血水，哎呦，安尼规个乌零零的血水流出来，你内面这脑算做歹物啊，就对啊。对，所结的歹命已经拢流出来，那你以后头壳袂搁再疼。加足好的呢。但是你的毛病一定唔能受去，除了头壳以外，请问其他有啥物款的无爽快的所在？胃肠啦，有食好无食好吼，拢足无爽快啊！不管是咧一直咧滚架啦，这个胃肠，嘿，为这个木瓜就看出来啊。你胃内底无好势，你个看卖，哎呦，安尼啦，恐惊已经有胃溃疡伫内底啊。这个搁无偌久，这个溃疡慢慢啊，就变大，有可能会变歹命啊。今日拄着我生你福气啊！那怎么办啊？即时开刀，我早有讲过，你莫紧张，我袂吸着你，我袂挖去着你。你精气神已经伫这个木瓜内底了。哦，要开刀啊！哎呦，哇！这里嘞，歹命要学起来呀！准备啊，要学啊！跟我，哎呦，你个看卖，这将你胃内物件歹命拢挖出来，是咪是咪叫做爽快？拄只安尼丢咧，即马袂丢啊呢，真正足爽快啊！有效，有效，一粒木瓜加两个看两个镜头。另外你若要来，你家己买当归来，我规身躯拢甲你处理。太厉害了！哇！你
加就爽快啦。明师傅，哎呀哎呀，哦，第一来来个对呢，哦，来来来，好，感谢感谢。免客气。啊对啦，歹势哦，借问一下，迄个大明星啊嘿，安尼费用大概是偌济啦？我唔是神啦，我即马人，哦你就叫我来数哎，完师傅师傅，哎，即马费用大概是偌济哈唔？正面啦，6万多啊。哎，老班，哎，好啦，啊，你拢袂听啊？对好啦白天你袂当讲我老板，头家人，你安尼凊彩乌乌的、嘟嘟的，就要甲我摕6万？不，唔是这款的疗法，你无得看的，对不对？这款就是你真正甲我当作是哈？你安尼做，就是掠水鬼、踢红汤。有第二句俗语，开始。嘿，嘿好啦，安尼师傅，哦，我互你处理啊，处理啊欢喜。有。啊，请问啊，这费用大概是偌济钱啊？唔正面啦，6万。啥货啊？你凊彩咧嘟嘟乌乌的，就要甲我摕6万？我呢，这种疗法你无得。你真正是上米食破鸡。我讲拢我咧讲的，即摆换你讲，拍破鼓励一个。哇，来，太厉害！以上是戏剧效果，大家唔能模仿吼。哦，拄安尼，这个咱这宪哥啊有讲过2句俗语，第一句叫做掠水鬼，塔暗康，第二句叫做。俗米食破鸡。就是讲，这个疗法唔是真的假的，啊！你开嘴安尼好，一声就开6万出去安尼吼，这是因为安尼感觉怪怪安尼。这个2句俗语形容战胜第一句，请举手。应该是两个，掠水鬼塔暗坑，咁这什么意思？应该是伊讲掠什么去踢什么啊？哦代替伊的，替死鬼这种感觉。嘿啦，哦就这查囡仔个趁无着，趁这当处长的，对，嘿啦，是这意思。哦，所以恁边仔去戏票应该就是要这个小米食破鸡。你我是感觉讲，你应该是摕一个足俗的物件，啊，伫遐舞东舞西，啊，特别甲我要求高价嘛，你你咁骗你讲骗啊呢？共攀啊，共攀啊！两边讲的拢不太有道理哦。来，老师请解答来。第一句是掠水鬼塔暗坑，咱先来讲暗坑吼。暗坑就是红门头做的水管安尼，啊，带伫圳沟内底。啊，咱顶头吼，因为你圳沟吼来歹过，啊，顶头搁铺红门头，啊边会当顶头会当过，啊下骹就较凉。所以这是讲水会当流来流去，啊下骹较清清。所以有一句话叫暗坑龟。就是讲伊定定甲住在遮，而且较清清啊，伊又无想要锁去别位，所以笑遐人安那高尖水鸡啦。哦，你看甲看遮尔。尔。啊，无另外一种哦，较现代词就是讲暗坑龟，就是即摆的宅男。哦，宅男暗坑龟，大家拢就伫遐尔。哦，啊，这是官场的文化啦，就是讲有讲无想，拍破爱赔。有讲落的时阵哦，大家拢在烧抢。啊，若出代志的咧，无人要打，无人要打，啊，找一个替死鬼来打。哦，所以他碰过讲的重点，替死鬼。哦，所以掠死鬼，你要踢暗坑，你要用真正的物件，哪有可能去掠水鬼来踢？迄是唔对的吼。啊，头先讲碰过这种行为哦，其实有另外一个艺术叫现大兄。现大兄就是用话讲怪、讲闹，要讲骗钱，这种叫现大兄。啊，另外。小米食破鸡吼，就讲咱想讲这物件足俗，啊，咱就拼命买一堆，其实厝里可能无用较济，结果带厝里个颠倒囤货，啊，有时坑久个会臭，啊，颠倒了钱，所以消贪的两个人，尤其哦，咱咧祖先吼，咱的智慧贪字贫字较。哦，你看迄贪甲贫两个字是毋足相共，所以唔通安尼做，若袂小贪两家人。所以若讲照头啊碰过这种现大型的行为吼，应该正确答案是掠水鬼踢红坑。哎呦，好厉害，好厉害！爱对着人吼，了解。无，但是无论怎，总是了解2句俗语到底什么意思。来，破声鼓励一下。
我相信哦，每一个在座的拢捌听过一首，即较早咱台湾新囡仔大家拢会念是，着，有念过。叫做《白灵诗》。吼，伫遐未念进前呢，主任嘛，哈？互你讲唱一个。哦，要遮悬哦。白灵诗，这本地，这高起我去，我一刀扣着一仙钱。这唱歌剧院的。当然对神歌个上先落来所以 key 的遮悬咩？好来，后壁来，迄个姑娘啊，互你念落去。我念哦为，这就买大饼。买大饼，分大咱姨。今日不是讲到大姨吗？好，不是哦，对诶，大姨嫌无够，啉加化到来酒庄，酒庄无豆无薄，无薄去做客，豆大伯去卖久，豆姊夫卖粗纸，豆来豆去豆着我。好来，稍等我哩。害我心肝噗噗跳，家母换家人，家人会洗有米兼有饭。这叫家人吗？家人。鸡卵啊，伊想要赶年去啊。啊，我这下你爱食光嘞？家卵就是迄个母的嘛。鸡卵啉，还未生两个家母叫鸡卵。家卵。哦，啊，拄啊较有问题是这个化好，这是化鸡险狗。化家险加狗。险来，嘿。啊险，恁老爸等来食饭安尼。好，香膏。这不是母婆吼，这叫做母婆。老五伯母婆哈，母婆，其实这真简单啦吼。分大姨啦，分啊，分大伊拄则讲分大姨啦，分大买要大饼，分到大一些嘛吼。来，各位同学请站起来。哎，白灵诗吃了，预备开始。白灵诗，吃粉鸡，吃到鸡仔钱，嘿，破一倒扣着一仙钱。嘿，哎，买大饼，分大姨，大姨嫌无够，化鸡嫌狗来手抓，手抓无，豆五薄，五薄去做客，豆大伯，大伯去卖久，豆姊夫，姊夫卖粗纸，斗来斗去斗着我，害我心肝噗噗大。家母换鸡卵，鸡卵会生有米兼有饭。谢谢，感谢大家后日继续做啊，为山为水，为勤劳。